今天很感谢 EDU Press 啦，我们的教育升学专家哈，然后 Tony 跟他的团队啦哈，为我们再次做一个非常精彩精辟的一个教育讲座哈。然后主要讲座的内容是我们2022年美国大学录取的一个数据跟趋势哈，同时啦哈，也非常啦哈很难得的邀请到斯坦福大学呈现的面试官为我们带来很精彩的一个面试心得体验跟他的一个申请的一个建议。那 Tony 现在已经蛮多人进来了，我们可以开始了吗？稍等一分钟好吗？好的，很快。哦，在等待的当中，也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 CAMA 啦哈。CAMA 是美国华人发展互助会的一个简称哈。然后 CAMA 本身呢哈，最主要是我们这几年来都是做很多的一个生活信息啦哈，帮助新移民啦哈，或是在这里的一个华人啦哈，让他更了解这里的生活资讯，然后更快的来融入啦哈，来适应这里的生活。然后我们定期举办各式各样的讲座啦，包括法律啦，包括教育啦，包括医疗啦，各式各样。那除了这些啦，我们本身啦，也做很多的社区服务，然后也是sponsor很多的一个重要的，像 IPSF 啊，像 UCI 啊，美国商会啊，或市政府所举办的各式各样的一个社区活动。那我们同时希望借由我们做这些社区活动能够提升华人的影响力，让更多的人知道我们华人是很积极的参与的很多的公共事务，然后会出钱出力的来提升我们华人被人家更重视我们。那 Tony 可以了吗？我们先 OK， 我回来可以了哈。回来。那我们现在交给我们今天的主持人了哈 ，Tony 了哈，由他来开始主持哈。很高兴大家今天再次相聚啊，所以我们应该还都是老朋友居多，也是维尔湾和人在加州的读者可能也偏多一些，所以我们今天就话不多说，因为我们可能有两个嘉宾。然后呢，我们今天主要还是关于数据的一个分析和趋势的一个梳理，然后最后给家长一些忠告，因为这个话题是非常大的话题，希望家长能够理解，尤其是不是很明白的家长对于不同的环节中的一些问题，因为这个话题真的可以拆解，我们曾经做过，但是应该懂的家长应该能有五六步，每一步都应该讲一到两个讲座才能讲透，所以今天呢，我们也是踩的这个时间线，而且我们是和 James 我们定的。就是在三四月份啊，密集的在根据不同的时间线去推出的一些讲座话题，所以陆陆续续在4月2号啊、4月10号，所有的 RD 的常规录取的本科的数据结束之后呢，包括结合我们自己的感受啊，然后再结合这个趋势，我们今天呢讲一下，主要还是数据和整个趋势的一个发布哈，所以有一些关心文书啊，关心一些具体的学校啊，包括一些在 soft skill 的环节中的一些社区活动啊，一些其他的方面啊，这个我觉得我们
随后会推出，但是可能今天我们更多的是看一下未来的趋势，尤其是当下的今年这一季的申请者。那今天呢，我们和我们的负责商学院或者是在人文学科方面的 mentor 啊 Evan 老师，我们一起呢去做一下讲座的前后的一个主持讲解。关于我可能大家等都了解了。那 Evan 的话呢，我先介绍一下，他是我们的目前在商科的这个方向的 mentor，然后他是 Stanford 的企业管理硕士和毕业于 UCLA 的本科，然后他是5岁来的美国，对于本地的一些商业环境和一些商学院，他非常的了解，所以也是和我们做了有2年多了，快3年的一个 mentor，然后本身也是我的朋友，对，所以我们在一起有一些案子的合作。sorry，我们今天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的环节，就是我会讲前4个部分，关于本科的数据和趋势，还有南加州的我们目前当前的一些学校的一些数据啊，我举的例子应该是拿 SAGE 来讲一下。然后呢，第4个部分是我写的更多一些我自己的总结吧。然后第五、第六可能是基于 Stanford，在当然不只是 Stanford 啊，还有很多前20、30的藤校都会面试。那尤其像我们华裔的学生在面试中可能 Evan 会提供很多的建议，包括最后可能会告诉家长，可能真的喜欢一个什么样子的学生，嗯。那我们今天尽快就开始哈。那首先第一个部分呢，我们要讲一下整个的今年结束的2021-2022这个过去的这一个申请季，也就是2022的这个秋季入学的新生的一个录取。首先呢，我们看到的是，稍微把屏幕挪一下。首先呢，我们看到的是，全部的一些主流大学，包括了一些，公立学校啊，这样的一个混排的一个录取率，在过去的3年啊，也就是2020年和2021年，还有2022年，过去3年的申请季。我们可以清晰的发现，就是在一些学校的变化。对，所以我标红的这一部分的学校呢，其实都是处于一些在过去5年甚至10年中，我们作为申请方来讲，能够看到的是比较高的录取率。而我描出红色的来，其实是想让家长知道，这一趋势的改变啊，以及今年压缩的这个录取率是非常低的。尤其是像 Emory 啊，Emory 的变化是非常大的，包括 Cornell 啊这样的变化，甚至在40多的学校的 BU 的 Boston，压缩的也非常大。我们可以看到，去年是18.33的录取率，今年就变成了14.15。所以整体来讲啊，中上部的学校的这个申请量和竞争的这个白热化还是非常明显的，因为学校来讲，其实对于申请的人数和录取率，其实是怎么说，是喜闻乐见的。他们更希望，甚至更以此为荣啊，因为他们会更流行。但是作为我们申请方或者是家长方来讲，那其实这一点来讲，其实并不是一个好的现象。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包括我们门口的学校 UC Irvine 也都同样，因为 UC Irvine 在这边住10年以上的人都很清楚，在2010年、2012年的时候，10年前它的录取率是30%多，现在都是20%多啊，所以它的增长也是在过去10年增长了50-60%的难度啊，叫难度，其实是降低的哦。所以这一点来讲呢。
这一点来讲呢，我们再可以看到文理学院。文理学院的话呢，也是过去三年的一个数值。我们可以看到文理学院同样呢，它的压缩也是被总量以及相对竞争的人同样的同质的人群去所压下来的一个录取率哈。但是他们的录取波动不大啊，也就是说，文理学院在今年的这一轮的角逐。整个的这个录取的波动不大，甚至有一些学校它会有一些小幅的增加，比如说哈维马德呀，去年是 4.7 的录取率，而今年呢它录取的人数就比去年多了100人，所以导致它今年的确释放了很多，包括我们刚才讲到的大学的部分，像 Washington Lewis 的学校啊，圣 Louis in Washington 的这个学校也是今年放了大概很多名额出来，所以这个学校代表性的就是典型的是15-20的学校的代表。所以呢，整体来讲的话呢，我们稍后再总结趋势，我们先可以分享数据给家长。所以包括我们近邻的Pomona College 啊，还有这个 Pazzer 啊，这样的学校其实它的波动都不大啊，波动都不大。然后有一些学校 NA。是没有出数据的，因为今天刚刚4月27号，大部分的学校100%被放的数据应该是在6月份，包括 UC 啊 ，UC 应该是在6月15号。OK， 所以我们标啊，对，还有 Barnard 的这样的一些比较受青睐的一些申请的学校啊，是非常明显的一个变化啊。这个我标的是很明显的变化，没有标的话，应该它的波动性不大。所以整体来讲，文理的这个人群来讲，能够非常的清晰，就是他的竞争人群啊，和他相对来讲选择的人群没有那么的普及啊，他不像我们叫大 U 哈，不像 University 那么的普及，所以他的人群以及竞争人群他的变化不大啊，和往年的变化不大。那我们再看呢，在过去的十年，我们看整个的申请量，我们还是拿常春藤八大来去举例，因为它是代表了美国精英大学前30的一个风向标。其实家长能够看到2020年的 test optional 的这样的政策的制定呢，其实就已经是带了一个头，他们是有带头作用的。就像我在3月份讲 AP 的讲座是一样的，在1950年，对吧？有几个大学，然后他们联合起来，然后搞了一个 AP， 对吧？然后其实都是这样的一个小圈子去带动一些集体行为。所以我们为什么关注常春藤？因为它离我们的距离的确很远，但是呢，会导向看到整个的前三十的一个私立大学的一个动态变化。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过去的十年中，每一年都会有不断的增加，只有2019年是有一个平缓，有一些学校是趋于平缓，有一些学校可能就持平，而后面的2020年一直到2023年，因为这个表格家长要减四哈，就是家长一要减四，就是你我们现在说的2022是2026届啊，所以这一届毕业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2026年，也就是今年的啊，包括哥大和 Cornell， 尤其 Cornell 都已经冲破了7万多人的申请量啊。Stanford 一会儿 Evan 也会讲， Stanford 是一个很怪的一个学校，也是一个非常有公益心的学校，因为它抑制这些课。不是抑制这些数据啊，对社会发布，然后会导致焦虑。我觉得这蛮逗的，因为他自己所身处在的这个前十的这个样子，家长猜也能猜得到。所以他其实从2018年开始就已经不太去发布数据了。所以我们一会儿稍后看到的很多 Stanford 的数据也都是某一年的啊，不会有特别多的数据参考。那我们再看呢，还是同样过去的8-9年，我们看到的是历史的一个招生比率。那我们同样看今年2026届的这一波孩子啊，我们对比一下整个八大常春藤，再加上 MIT 和 Stanford， 我们把它叫大小藤哈，把它混称为前十。那除了 Stanford 没有出以外呢，今年大家都应该知道，有一些家长看文章或者看一些新闻，应该知道哈佛是史无前例的低啊。它低，家长都知道，
但是他真的有那么低，这个家长真的是刷新了认知啊，所以他几乎逼近了3%，但是他仍然非常高兴啊。你看他的文章最近发的一些还是哎，怎么说呢，他倡导这些录取民主啊，倡导什么公平啊，怎么这样的。哎，我觉得一方面呢是学校希望的，当然他越低越好啊，越低越排名越稳固嘛。所以那我们再看到另外一个，就是说我经常讲到的 Cornell 都已经变成 6.9 了，原来 Cornell 都是10嘛，这样可以看到过去的录取概率啊，再往前走的话那都是15的。所以 Cornell 的话基本上现在完全是砍了一半啊，砍了一半。也就是说八大常春藤最相对来讲啊，相对来讲最比较好录的一个学校，还有这个 UPenn 也可以看到原来都是10啊，你看现在 UPenn 是5.8几和6，这两年变得是因为什么，一会儿我们再总结分析啊。这是我今天用的是鼠标 sorry。我们再看那整个的这个学生在过去的这个七八年中呢，整个的这个招生人数，其实这个录取率出来之后招生人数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就好了。对，其实人数也能够看到，相对来讲呢没有那么大的激增，没有那么大的激增啊，录取的人数，因为让家长知道就是他的位置呢相对来讲还是有限的。所以说我们看到上一个图啊，它整个的这个申请量上来讲，它是由申请方来控制的，那就是由这个需方来控制的。那供方的话呢，它永远都是这些位置，都是在像比如说布朗，都是在2500个位置左右啊。然后 MIT 和这个达特茅斯很小嘛，那就是1000多个位置，你怎么多少人申请，它就是这1000多个位置，对吧？所以呢我们再看右边的这个整个的这个过去七八年的一个申请的一个每一年相对每一年的一个变化，真的是普遍来讲，尤其是去年它相对来讲由于疫情的一个关系，再加上 gap year 的一个存储的一个储备量啊一个叠加，导致的去年是量化的。这个数据其实去年大家都能理解啊，因为你再看到前一年23到24这一年它都是负增长，也就是说很多学生是不入学的或者是 defer 掉的，所以这个数据家长要知道这个波动性就好了。但是我相信疫情的趋缓以及疫苗啊以及全球的一个共同面对这个病毒，尤其现在美国已经完全放开了，所以我个人觉得在今年以及明年这样的一个趋势性的影响，就是疫情的趋势性影响应该不大了，这个应该影响不大。那我们再继续看今年的常春藤的录取的一个趋势哈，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尤其是早申请的这个录取率呢，早申请的录取率呢是相对来讲还是，刚才我看到的是刚才我给大家演示的是这个 Overall 的啊，那早申请呢我们通常叫 ED 啊或者是 EA 啊，也有叫 EAE 的啊，这样的，总之是早申请。那早申请的话呢，八大常春藤的整个的这个录取率呢还都是可以看的啊，还都是可以看的啊，比如说 UPenn 啊，达特茅斯啊，Columbia 啊，还有这个 Brown 啊，这样的学校都是10-15-20的概率啊，所以家长可以记住这一个信号还是非常有作用的，尤其是即将要申请的未来2-3年的家长一定要知道，很多事情都要早准备啊。那下面呢这张图呢同样是整个的这个常春藤后面，我是分着截了一些图哈，是后面的一些数据，比如说像它的一些过往的一些录取数据啊，刚才我们在大表中已经总结了，这个是单给它独立出来看一下常春藤的录取数据。那整体来讲的话呢，它一直以来都是5%-10%这样的一个概率。那我们就单统计出来了 MIT 和 Stanford， 因为这两个学校呢是我们通常称为的这个前十。那这样的一个学校呢，他们同样也是和常春藤的表现的录取率是一样的啊，甚至 MIT 在今年仅次于哈佛，对吧？3.19和3.94。
所以呢，那对，现在可以看到 Stanford 是没有报数据的哈，但是去年的 Stanford 的数据已经报出来了，去年是100%有2000多个位子嘛，2190个位子，这是去年，我记得去年我们讲过一次，去年10月份报的，他很晚，他开了学才报啊，所以当时也有很多机构在发文章啊，说这个 Stanford 也是这个西海岸最难的学校了。那我们再看接下来，对，这是我给大家总结的，所以基本上在申请的一个两个通道和管道的一个区别，家长就可以了解。那我们再看呢，关于一些 detail 的一些东西，我们采了一些数据啊，这个数据的话也都是根据刚才我们讲到的一些数据再去跟家长再强化一下。首先呢，布朗呢，在布朗今年录取了2546个孩子，有1651个孩子呢是通过 RD 的这个常规录取来录取的，所以呢家长就可以知道整体的一个每一个通道的一个录取概率啊，根据自己孩子的准备程度以及选择的策略，因为不一定每一个孩子都会适应于 EAED， 尤其是 ED 啊这样的申请，所以一定是要结合个人的情况。然后再有一个就是整个他去年比今年比去年增长了 9%， 这个数字家长要了解。然后呢 Columbia 的话，今年他整个这个找申请和常规的这个申请呢 ，total 在一起呢，他总体录取的人数是2253人，那整个他收到的 case 呢是60377，6万个 case， 同样呢，他今年的录取率呢也是overall 最后呢也是比较低的 3.73。那我们再往后看呢，相对来讲华人比较中意的是康奈尔啊这样的学校，那他今年的录取率是藤校中虽然说还是不错的，还是比较高的啊，但是他今年的报告啊一些还没有报出来啊，在截止到今天啊，我们应该是上个周五做完这个数据统计的啊。那我们看达毛的话呢，他今年的一个录取呢是1767的录取，然后呢有1207的人呢是通过了 2D 的正规的一个录取，也就是说有一些学校也不一定都是 ED， 因为 ED 它还是也有名额限制的啊，所以你看到它还是有560人是走的 ED 啊。那两因为它是很小很小的一个学院的体量，所以每年的容量啊各方面也是有限，所以它和其他的一些刚才我们看到的一些6万多人的申请的这个量化是不一样的啊，家长要了解。那我们再看一些后面的，就是它也是往年啊，算是比去年来讲的话呢，录取率是也是史上最低的，他的录取率是 6.17， 对 ,6.17。然后呢比去年的这个增长了 33% 的这个量化的数字。然后哈佛的话今年有61220人申请。然后实际上比去年呢，去年是57000多申请，然后增加了 7% 的人。然后同样呢他创下了 3.41 的记录，这个记录可能是我们采的是3月份统计的，最新的是 3.19， 又往下拉了。我没讲 OK 过了，快一点啊。Princeton 的话呢同样 Princeton 的话呢也是在今年表现的是同样的也是往下走的一个趋势哈，这个家长要了解，我就不多讲了。然后呢 UPenn 呢也同样录了2400个孩子啊，然后整个的申请率呢也都是往下走，整个的学术考量呢以及整个的种族他们更加保持一个平均值吧。然后呢我们再往下是我们再看一下中国大陆的留学生，因为在这边的家长有一些是陪读的妈妈拿 F1 的，或者是家里面还有亲属啊，或者是目前还是留学生身份的啊。那结合我们华人背景的话，我们要做两方面的双向比对嘛。那我们要看到从中国来到
的美国读书的孩子呢，考到前20名的大学，在今年最新的数据中呢，其实也是有波动的啊，整体来讲都是趋势是下降的啊，整体是趋势有一些下降啊，但是个别学校还都是有增长的，比如说下降比较严重的是这个 UPenn 啊，还有这个芝加哥呀，还有这个 JHU 啊，还有这个范德堡这样的学校啊。然后今年刚刚我说到的圣路易斯华盛顿呢，今年激增了有几乎100个席位。所以整体来讲的话呢，那我们在看到这些留学生持 F1 的学生签证在今年秋季进入到美国入读这20所大学当中，其实呢有2%的孩子呢，他们或者是1/3哈，那也就是说有一部分的孩子都是在美高的留学生，他们一般都是在美国的私立高中读书的啊，在本地申请继续读大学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左边的国际高中的一个数量来啊，国内高中的数量，他们的来源的一个数量。所以整体来讲的话呢，这样的一个分布的话，这个数据其实是截止到4月5号的啊，4月5号的。那这个数据不是实时更新的，可能会有一些波动。因为比如说像 UCLA 它还正在进行 SIR 啊，正在进行确认，还有很多学校也都是在进行确认。那这个数据来路主要还是来自于 ED， 去年12月和1月份的 ED， 还有一些个别的一些机构和媒体文章的一些汇总啊。这个数据其实是一个趋势啊。那我们再可以看到右边，它最具体到分化到中国的哪些城市。所以说我们可以拿啊 UCLA 来举例的话，今年北京的话有 UCLA 考入的是95个孩子，22个孩子，上海有35个孩子啊，广州深圳有10个孩子，江浙有18个孩子， total 在一起有95个孩子。那这95个孩子当中呢，其中呢整体来讲的话呢，是比去年呢，我们再看左边的这个数据呢，是比去年呢是下降的，因为今年 UC 是非常不友好的。我们家长可以看到左边的 UCLA 的第二十名的 UCLA 图，去年是417人，今年是245人，所以那这样的一个组合来讲，那也就是用整个的95再加上这个44啊，等于139。可能有家长发现，那可能不是245，这个只是一部分的一个统计啊，我们能有的一些数据能够给它分化到每个城市来分布的。那我们再看到一些更加有代表性的，比如说像 Pomona 的话呢，国内呢只有6个孩子被 Pomona 录取，美高的孩子有7个孩子被录取啊，这个趋势也是下降的。那我们再看 UC 的话呢，今年大陆的 F1 的留学生拿到 UC 的 offer 也是非常惨的一年。我们讲真的讲的比较实际，是真的非常惨。因为我们相比来讲，可以看到蓝色的这个柱形图和橙色的这个柱形图，就是今年和去年的一个比较。所以整体来讲的话呢，在各个校区都是腰斩的状态啊，都是腰斩的状态。家长可以看到这个惨淡，尤其是3月11号到3月25号那几个周末，家长应该有一些家长朋友应该都有很大的一些情绪在。对，这个都是很出乎意料的，因为往往我们中国的孩子拿F1 的留学生往往都是拿UC 垫底的，比如说就看 UCD 啊 Davis， 拿 Davis 都是垫底的学校啊，那今年都是卡了一半啊，都是卡了一半。所以整体来讲的话，趋势呢是不容乐观的。所以这个是数字化的一个比对，所以很简单，它都是一半，尤其是 Santa Barbara 啊， Santa Barbara 它是完全坑了很多人，坑了很多人。去年还是1152人，今年就变成286人。对，所以再加上 SD 啊，因为它最中部那些学校，它的断崖是非常大的，也包括我们刚才说的这个 UCI 啊，还有这个，尤其是 UCI， 还有这个 UCSD， 还有 UCSB 啊，这样可以看的，这不是一倍、两倍、三倍的一个紧缩。所以整体来讲的话呢，录取量在下降，录取率也在下降，但是人员呢，申请 UC 的人数呢，在去年和今年的总量上来讲，还是增加了3.5%。
也就是说，你拿 F1 的申请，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多的优势了啊。可能 UC 现在就是它比较对外欢迎吧，但是它可能更欢迎外州的趋势会明显一些。那我们再，因为今天的主题可能会涉及到一些头部学校的一些标杆的一些趋势，我们单独也采了一些来自于中国 F1 留学生对于 Stanford 录取在今年的一个数据。首先来讲呢，今年的 Stanford 的录取人数呢是整个是19人，然后呢整个的一个比对呢比去年23人呢少了4个人。那我们能知道的一些数据呢是我们知道的一些数据呢是男生女生的一个比例的问题哈，那可能是1:2的一个男生女生的比例。那还有一部分呢，数据就能知道，那这些申请人当中，所有的申请人不是录取人啊，所有的申请啊，sorry，录取人，这19个人当中呢，有9个人呢交了 SAT、ACT 这样的成绩啊，所以呢，整个的 SAT、ACT 啊，我们看 SAT 吧。SAT 的这个平均分呢，应该都是在1560。那其中呢，F1 留学生呢，今年录取 Stanford 最高的是1590，最低的是1510。所以我们再看一下关于整个的留学生的一个统计，sorry，这个是我们整个今年采的是 CA 的一个统计的英文变成了中文。这个是一个宏观的统计，不仅仅是留学生啊，sorry，我们的留学生讲完了啊。那整个的截止到3月15号，这个是 CA 的一个官方发布啊，就是全球有118万人去通过 CA 递交了853所不同的大学，通过这样的一个平台提交了这么多学校。那这个数据呢，是比前两年呢要增长14%的啊，加拿大知道这一点，整个的这个趋势。那第二个点呢，就是说整个提交申请的这些人，他交的申请量，也就是说我们交的 case 有多少，每个孩子交的是多少申请的数量，这一点来讲的话，比疫情增加的更多，也就是说孩子更愿意申请更多的学校。那达到了多少呢？达到了664所，我们获得叫664份申请。也就是说，我们很简单，用664万除以这个118万就好了，就基本上平均在我看1:5点多啊，5.5左右吧，就是平均每个孩子要申请5个到6个学校，这个其实对于我们华人来讲都不可能的啊，这个华人基本都是在15左右、12左右啊，有些家长真的甚至是20个学校我也见过哈。那 F1 的这样的一个激增呢，也是同样在今年呢，人数达到了整个全球申请人数呢，在留学生的这个申请人的这个群体中呢，已经达到了快12万的一个人数，比疫情的这个头年呢，增长了33%。所以总体来讲呢，疫情抑制了之后，它会有一个井喷的一个后效应啊，这是我们的一个简单的一个看法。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整个的一个藤校的这个申请呢，也是更加突飞猛进。这一点来讲的话呢，疫情呢之前都是20-30万份儿啊，那我说的份儿啊，这个一个人有可能申请5个，对吧？那这个来讲的话，整个的量化也是增加了10万份儿的藤校的一个申请。那我们再看趋势哈，我们再总结一下。首先，第一个来讲的话，未来呢，整个的申请数量还会继续的攀升。那整个的这个2020到2021的申请周期呢，虽然说没有被这个怎么说被疫情所抑制啊，但是它也是在小幅的这个增加啊，没有下降的趋势，反而呢会呈现上升的趋势。这个是我们刚才那张图讲过的，所以整体来讲，我们这一段话呢，要讲给家长听的，就是说，一方面呢，申请数量在攀升，一方面申请学校的量化也在攀升。那整体来讲呢，由于这种申请人数背后的这种，因为 COVID 的这种取消或者是采用这样的test optional 的这个政策呢，导致很多原来不想的、原来不适用的学生呢。也进来添乱了啊！我们这么简单一点讲啊，因为有一些公立，比如说 UC，他用这个 test optional 的策略是公平化，因为
它是一个公立学校，它可能政策导向会更明显一些，因为 test 这样的一个 preparation 的一个过程，它是需要大量的辅导费和辅导的时间的。对于一些家庭经济有限的，以及孩子学习没有习惯性在辅导的这样的一种群体的话，他们是公平的，所以基于疫情，他们的取消是坚定的。而私立学校的前30，它基于的就是你很简单的疫情导致的考场、导致的考试以及面对面的这种风险，它是基于人的本身的这种考试可能性来去做了一个可选项，而并不像 UC 公立的啊，我就不要了。家长也都了解，我包括3月30号讲 UC 啊，包括 AP 的时候，我都强调过，就是公立学校它对于这种可选的政策是很坚定的，因为他对于这件事情的态度的角度以及政策化是很明显的，他就是保持公平性。那就像3月底我讲 UC 的时候提到的 MIT 是一个道理，那 MIT 已经开始恢复了这个 SAT、ACT，所以就是过去这2年没有考 SAT、ACT 的真的是挺坑的，就是被这个政策所误导啊。还有一些就是报 UC 的，你今年说因为 UC 不要，那你就不考。那你报其他的大学的概率也就不要考虑了，因为这个趋势可能还会再回来。所以我们要讲的就是说，整个的 test optional 它将会成为一个主流，就是说所有的学校它都会给你一个选择性。但是呢，第一段话我们强调的是，一定要知道啊，你可以不考，但是你考了总比不考好强。因为最近的这个大学也有一项发现哈。就是68%的大学也都慢慢的开始采用了这样的一个变化，作为一个考试的永选项，就是你永远都可以选择，你愿意考就考，不愿意考就 OK。但是往往所有人现在都在考，所以第二段话就是我刚才讲到，就是说 test optional 并不意味着不测试，所以说学校呢也不是说你交了这个，你不要求交 SAT 就不就标就是。标志的你的这个成绩就没有用了啊，所以这个孩子很多孩子的这个主观角度和给自己的这种理由吧，可能家长一定要了解。孩子，你们要定位的是前30名的大学的话，这种迷惑性的政策千万不要再觉得是一个可选项啊。作为我们华裔来讲，还都是强烈建议考的啊。这么一长篇文字，其实核心的一句话就是建议考啊，建议考。这些文字都是我们采自于《华尔街日报》和《纽约邮报》《华盛顿邮报》对，还有这个《华尔街日报》啊这样的一些文章，还有《福布斯》这样的文章摘选过来的，做的一个是英文直中文直译。所以未来的大学呢，它还是仍然很欢迎国际学生的啊。这一点来讲的话，虽然说在疫情的第一年呢，会受到很大的冲击，再加上上一个学年2021年的秋季呢，它由于 defer，由于迭代的一些 gap year 呢，它有一些这个人数的增加，但是它整个的总量还是在下降的哈，在下降的。但是在今年来讲的话呢，出现了一个反弹，出现了一个反弹，哈，这样的话，整个的这个趋势来讲的话，啊，这个留学生的群体还是一个美国大学的一个最主流的一个招生的一个通道。那 AP 的话呢，同样它可能会发生更大的作用啊。那我原来也讲 AP 和 UC 时也反复强调，它之所以取消 SAT2 呢，是因为它和 Honor 啊，和一些相对来讲非 AP 的一些高中自己的荣誉课，相对来讲有点重叠了。考试的知识点呢，不足以能够拉开距离，所以说 CB 呢就选择更难的、更超前的 AP。所以说，整个的 AP 来讲，它在课程难度和申请的一个大学的顺序上来讲，也是越来越被参考的。啊，这一点来讲的话，大学越来越看重这个指标。这些都是摘抄于一些新闻的素材的。那申请文书呢，也同样会变得越来越重要啊。那同样呢，申请文书呢，在整个的申请过程中呢，发挥的重要的作用啊。因为 SAT 的作文呢已经停了，那 ACT 的话呢，它还有，
但是呢，如果招生官呢，就是对你的这个申请做出录取的时候呢，他还是只会看到你的申请的这个 essay，所以说对于申请的 essay 的一个重要性呢，对于这个人的背景啊、能力独特性啊，这样的还是有一定的作用的啊，非常明显的作用。大多数的情况下呢，我们还是主张提交 SAT 和 ACT 的啊，那对你帮助性会更大。那我们的总结也都是这是援引这个普林斯顿大学的一个招生官的一句话啊，两句话我们翻译过来的，就是很逗的一个逻辑啊，就是提交 SAT、ACT 考试成绩不会损伤申请人的录取机会。第二句话，非常建议申请人应该提交 ACT、ICT 的成绩。意思就是你不交也 OK，但是你最好还是交。那整个的大学招生标准的一个变化呢，其实呢，我们的总结也都是在随着刚才的上面的一些信息的趋势，包括整个 COVID 的一个放缓呢，整个的学校它逐渐恢复，会恢复啊，或者是会明着说是 optional，但实际上它还是 prefer SAT、SAT 的啊。这个通过 MIT，刚刚我讲了，看头部学校，并不是说啊，我不申请 MIT 哦。这样的家长，我觉得不要有这种误区，就是这些头部的学校，他们都是带的，都是带着后面这些一二十名的学校小弟啊走的这些大哥们啊。所以很简单，那为什么常春藤的录取率这么低啊？今年再一次刷新了整个的录取率。其实整体来讲的话，可能原因很多啊，原因很多。但是我们总体来讲呢，还是总结了四个因素啊。第一个呢，首先疫情还是有不确定性的啊，还是有不确定性的啊。那这样的一个这种外部因素的变化，那整个的这个申请人数呢，他的这种投机心理。啊，投机心理，我说的疫情的不确定性比较婉转啊，其实是对于申请方来讲，他拿着这个疫情去给自己的投机的一种选择，对。所以刚才讲到，就是完全不适用的一些孩子，他也会在里面增加申请量。第二个呢，就是整个的压抑呢被，就是整个的需求被压抑住了，那就是刚才讲到的这个疫情的第一年。然后接下来也就是最重要的一年，也就是最坑人的这个考试的一个可选项的策略和政策，导致很多人没有考啊，很多人考了，所以才导致很多人投机嘛，对。然后再加上本身来讲，学生的申请数量是逐渐增加的啊，所以进入常春藤呢越来越难。整体来讲呢，常春藤比以往任何的一个年份会越来越多。只有这个宾大和这个耶鲁会有一点点上升啊，是因为它整个的录取率有一点点变化。那今年哈佛是史上最低的。那哪些学校相对来讲高一些呢？在常春藤八大中呢，我刚才讲过了啊，Cornell 啊，原来是我说的是过去啊，平均的啊，不是今年的，就是基于啊，对，我写了，基于过去10年的数据，就是真的是一直都是10%、15%的。真的是这样，但是真的今年很慌，我也很慌啊，因为这样的一个评估以及对学生的定位，你的参考就没有了，你要刷新今年的数据，你再去看看明年的案子嘛，对吧？那最难的呢，毫无疑问，哈佛，对吧？那哈佛的话呢，过去10年的平均一直是5%、4.8%，那今年是几乎是一半嘛，快几乎破三了。那整个的常春藤盟校的这个申请激增呢，每年呢都是有数十万的学生申请藤校，这个数字还在增长啊，从这个31万多份儿增长到这个去年的40万份儿，今年呢应该是在50万份儿不到，48万份儿左右啊，48万份儿左右。那整个的常春藤收到学校就对啊，因为你最简单肯定是康奈尔嘛，对吧？所以这并不奇怪，对，这是我们表达给家长的，所以申请人数也很多，对，因为它相对来讲录取率高一些，尤其是对华人亚裔，它相对来讲比较 prefer 啊华裔亚裔的学生，包括研究生也一样，研究生康奈尔也是非常喜欢亚裔华裔的学生。达毛的话呢，不是他
不欢迎啊，是因为它的总量的量化的问题啊，它有23000个申请量，所以这幅图就足以说明了，就是整个今年的2022年过去这一年申请季的一个趋势，就是整个的申请总量和整个的录取率呢，就是一个巨大的一个下滑线啊，一个滑坡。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加州，南加州这边的一些关于我们做的一些统计哈，也让家长更加直观的了解整个的大学前的重要的4年高中。那这4年当中的话，一些速率啊数据的比对，因为往往用数据说话，可能才更加能够有一些相对概率嘛。那对于我们在南加州的一些学校和私校，包括公校，我们拿的是 Urban 的公校和私校来去进行了一个师生比、顾问比、毕业率、社区大学的一个我们说写错了，升学率啊，这不是毕业率，社区大学没什么毕业率。OK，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啊，上面的这个5个学校呢是 Urban 的高中，第6个呢是 Beckman，然后还有 Troy 和这个 Ocean，也就是说前面的8所学校呢是公立高中，后面的呢，我们采的啊，不是特意找的这些学校，都是高的呀，怎么样？我们是有地域采集的，就是说我们采了一些 LA 的学校，采了一个北加的 Hark，采了SD 的这个 Bishop，然后还有采了我们 OC 的这个 Sage 和 Marguerite 啊，圣 Marguerite，所以这是一个南加有代表性的这个4个县的一些学校。我们可以看到，非常明显，就是通过 OSA 为一个 boundary 的一个分界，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整个的师生比、公校的一个趋势都是在1:25左右啊，1:25左右。私校通常都是在1:8、1:9啊、1:11啊这样的一个平均值。那第二个指标是我今年新提出来一个指标，就是 counselor 和学生的一个概比。这个来讲的话，其实是和我们今年申请，就今天这个话题非常对接的一个话题，就是你的孩子真正能够得到大学升学顾问的关注，这一点来讲是一个新的一个概念哈，也是我个人对今天的家长的一个福利了哈，有一个概念，就是你一定要知道你的孩子和升学顾问之间的交际比例有多大。我们可以看到啊，OSA 以上的公立学校有125的啊，比较大啊，因为它的 counselor 不多。那我们看到 Urban 的话，基本都是在90，1:90啊，这个计算很简单。你去到你的学校的这个网页上看一下 counselor 的数量，再看一下它的平均每年的一个，我们没有拿 senior 的数量来算，我们算的是它总人数除以4的一个平均值。因为 counselor 它不仅仅服务于 senior，它服务的 freshman 啊、sophomore 啊，还有 junior 啊这样的不同年级，它只是 pretension 的这个程度不一样。那我们再看HW 往下面一直到Sage 和 Marguerite，基本上是1:40、1:48，Hark 比较高一点Hark 比较高一点，然后还有 Bishop 和 Sage 啊。还有这个小一点的这个 Kate 的19，那家长可能知道哦，那 Harvestley 不是第一吗？那为什么它是1:40的一个 counselor ratio 呢？怎么这么高呢？对吧？它这么好的学校，因为它的 counselor 我们很清楚啊，我们每年这个10年它都10月份都会有会，就是。他们的 counselor 都是非常精准的 counselor，都是非常富有经验的 counselor。你别看他1:40，但是他对于这个孩子的指导，他是真的是一针见血的。他对于你的孩子的快速的评估以及精准的判断是非常精确的啊，非常精确的。他们的经验非常丰富，所以他并不担心说我一个人去负责40个孩子，给一些建议。但是一定记住了，是给建议。往往在 school counselor 里面，他不会给你干活。活，他不会给你做一些 paperwork，他都是给你一些建议，给你一些点子就好了，仅此而已。可能就是一个学年谈2次话、3次话、4次话，往往谈4次话都是很难得的啊。就是在私校，
公校的话，往往就是两次画，一个学期能约到一次啊，还得看家长的主动性和孩子的主动性。那我们再看右边的毕业率啊，那也一样，整个的公校的毕业率往往每年都会有2%到7%这样的孩子是毕不了业的啊，就是我们往往讲到的，经常讲到这些啊，这个生源结构不同，因为它是靠这个学区，靠这个资格以这个水电单、瓦斯的这样的账单去入学的，你必定会有一些不合格的学生，甚至是一些完全的就是不学习的，对吧？一些不良少年都会有啊。那这样的是没有被筛选过的，那他肯定会有一个毕业率的问题。但是作为我上一次讲 UC， 我们强调了，就是华人的孩子，我们并不太担心说他的毕业率啊。这一点来讲，应该讲到的是其他的种族啊，或者是一些比较极端的一些个案了。那私校的话，基本上毕业率这一个话根本就不用考虑，因为他的毕业率都是不以这个为参考值的了，他们考虑的是升学率。啊，所以那我们再看到两制的大学的一个入读，这个都是经过数据筛选的，都是非常精确的啊。家长可以根据自己的孩子所在的学校再去 verify， 如果你们愿意的话。所以整个的这个公校啊，去这个社区大学的这个趋势啊，尤其是 Woodbridge 啊，还有这个 Urban 啊 ，Urban High 和 Uni 啊，这三个学校呢，在去社区的比值是比较大啊，比较大的。那同样啊，在后面的这些私立中的话是几乎没有去啊社区大学的啊，是几乎没有人去社区大学的。这一点来讲的话呢，只有一个啊圣玛格瑞有极个别的孩子，因为他的一届学生有100人，120人左右，所以可能就有一两个两三个会去了这样的社区大学。但是我们也注意到呢，有极个别的这个 Sage， 我也看到了有一个啊，在2020年的时候有一个去了 Urban High 啊，不是 Urban Valley 那个 IVC， 对。但是这一点来讲，被他整个的这个数据一平均，也几乎为零点几了，就几乎可以忽略掉。所以家长呢一定要了解的就是整个的一个大学前，在升学前三十，因为我们今天讲的是前三十的一个趋势啊。整个的一个趋势我们在倒逼，我们为什么要把这个高中要去做一个数据的比对，让家长更了解，就是整个你孩子在大学前的一个高中的一个选择，也是进行一个大学的跳板。那我们再可以看到，就是拿去年的数据，这是 UC 的，因为今年的 UC 是6月15号出，那去年我们拿 UC 来比对，同样我们拿的是 OC 的五个私校和五个公校来去 PK 的，就是我们要看五个公校和五个私校在 UCB 和 UCLA 的这个录取，我们看录取人数和 enroll 的这个登记人数之间的一个有趣的一个现象啊。那我们先看 Sage 的话，去年我们不说申请人数啊，那个没有意义，那是大分母。Sage 去年申请到拿到 UC Berkeley 的人是19人。去的人有9个啊，去的人有7个人啊，叫不掉就扔掉 offer 的有12个人，同样 UCLA 扔 offer 的有10个人 ，Fairmont UCLA 全扔 ，UCLA 有8个录的全扔 ，UCB Fairmont 8个录的全扔，家长能看到很怪对吧？再往下看 TVT 5个 UCB 全扔。TVT 没有啊，这个 UCLA 就没有了，所以能看到这几个有代表性的啊，就前面这几个挺怪的，就是证明他们有更好的选择，对吧？是不是这个道理？这个逻辑是对的吧？所以他们能扔，他们能不去，他们肯定有大于，就等于都不愧了，对吧？大于 UCB 和 UCLA 的选择，对。所以我希望家长能了解，就是说一个好的大学结果导入的就是你的一个高中的一个平台。那我们再往下看玛格瑞和这个圣塔玛格瑞塔16个拿 UCB 的去了11个，有5个扔了，14个去 UCLA 的有10个扔了，对吧？再往下看这个 K12 的圣玛格瑞斯，当然这个 UCB 就没有申，然后呢拿到这个 UCLA 的8个人也都扔了。然后我们再看公立学校的5个学校 ，Uni 21个拿 UCB， 有8个人扔了，13个去了。
UCLA UIN 28个拿了，15个去了，什么趋势？就是几乎就是一半人会去，对吧？那 Irvine 同样扔的人要比 UNI 多一点啊，看到这个趋势了哈，所以我就不多讲了哈，就不多讲了。所以整个的这个功效和私效对于整个的一个趋势方向，我永远这么讲，因为有些家长可能不爱听，尤其是在公立学校的家长，但是没办法，因为我可能就是这个性格，愿意说实话，就是往往公立，我说的是往往啊，不是绝对，我们不能拿某一个案例去说话，往往公立高中，而且是 Irvine 那么好的公立高中呢，它的升学通道的天花板的学校大概率都是在 UCB 和 UCLA， 去前三十的概率是极低的，3%-5%、啊、我们不能拿一届500多人的10个来去衡量这一个学校的这个方向。所以说家长一定要知道，尤其是给6、7、8年级的家长讲，就是如果你的孩子定位的是前30名的大学，那私立学校可能会让你的选择性会更多。那如果你要是觉得，我们觉得就是 UCB 很香，就是 UCLA 我们也想去争取，我们觉得就够了，那 UC 啊，那公立学校是非常性价比的，对吧？所以我更希望家长在高中前或者是在高中期间就已经对大学思考有所方向性判断了，并不是说我在这里鼓吹说所有人都去私立学校，这个不现实。因为首先私立学校它的位置有限，它的竞争人群也非常激烈，所以说我只是希望家长对于大学申请本科报志愿的时候有一个非常清晰的一个策略性选择。有一些孩子你适合以 UC 为主，那你就一定要抓住 UC， 用 UC 的一些标准和他的文书标准和他的课程标准去做定制的规划。如果要是你的孩子是一个私校的，那可能他选择的学校会更多，对吧？各方面的优势会更明显。所以我这张图的表达是这样的。那这张图呢也是来自于数据采集 UC System 的采集。那我们再讲一下 UC 我们自己的本县哈第一的一个学校，这个是我自己算出来的学校，我有一些数据的发布。也就是说我们要知道，我们再不考虑，我们再不以为然， OK， 家长一定要知道数据这个东西是非常有参考意义的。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它只有22年，到今年的9月份它是22周年。那它有 AP 20门， Post AP 是2门，它都是在数学方面，它有一个自己的这个就它自己的校本课。Accelerate 的课呢就是比荣誉课再难一点的课哈，我们这么叫他们自己的体系的名字。15门。平均 ICT 1424，平均的 ACT 是32。前30名的大学升学率是 44%， 35%的孩子去了东部读大学， 40% 的孩子留在了加州读大学， 11% 的孩子去了西海岸的除了加州以外的什么什么什么华盛顿州啊，什么 Oregon 啊，什么 Arizona 啊，然后呢 13% 的孩子在中部，就是以芝加哥呀、一些 Louis 那边的圣 Louis 那边的学校为主了，然后只有 1% 啊，个别的这个大概有个5个不到吧，有这么2-3个啊，我看到也有零零星星去英国的啊，去加拿大的啊，这样的外国所谓的就出去读书了。那师生比的话呢，他们是58个老师啊，58个老师全职和也有 part time 的兼职的哈，544个人啊，这是过去四年的 total。那最后的比率是1:9.4，刚才我们讲到的前面那个数据是1:10哈，这个是我们就做了个约等于。那整个的 counselor 呢，是我们做了一个四年平均值是1:22啊。那整个 Sage Hill 在过去三年，我们统计了一下，常春藤 Plus， 我们常春 Plus 这个概念就是我说叫前十哈，前十就是常春藤八个加上 Stanford 和 MIT， 前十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呢，录取的过去三年录取率为7.3%啊，也就是说 ，Sage 每一届，因为他这一届有大概140-130人，那我们就可以说每一届差不多有10-12-13个人去的是能够去这些学校啊，过去三年大概有30个人嘛，
所以基本上每年在10个人左右。那目前来讲呢，它没有那个 MIT 啊 ，MIT 还没有人去。那我们再看呢，刚才我说的是哪几个？这都是有依据的啊，这个不是胡说八道的。所以我们统计出来之后呢，以他学校官方发布的这个 profile 呢，就能够看到整个在过去3年中呢，他们的通道啊，去前10的学校的量化，其中呢，UPenn 是最多的啊 ，UPenn 是最多的。啊 ，Stanford 也是，对 ，Stanford 也是很好的啊，8个学校。我快一点啊，这个是我们今天要临时成立一个群，我休息一下啊，喝点水。这个是还没有加入的群，是一个新的群啊。今天如果要是，有家长愿意直接在未来1、2年、2、3年讨论和提问关于本科的，只关于本科的，可以加入这个群啊。这个我稍微等一下。Evan，Evan 你在吗？Evan， 你在的话，你回复我一下。我现在，哎，我在。OK，OK， 你先 mute 掉，然后我一会儿很快。OK，OK， 然后我们再看呢第三个部分。第三个部分就是我个人写的一些建议。我们快一点，我看了我又有点超时了，因为这个数据太多。我们快点过一遍啊，就是整个的高中4年规划对于本科它的一些关系啊，这个是我们我自己思考而得到的，想给家长讲的。首先呢，就是一定要知道高中4年一定是你大学前最后的塑形，你要 shape 你自己的这个竞争各种指标的时候，一定是后4年，就是你的 K12 的后4年。就是你的9到12年，你的大学一定要知道，高中是真正的决定了你去哪样的大学的一个前提。第二个是真正的有效的规划周期是3个学年3个夏天，是9年级、10年级、11年级以及9下、10下、11下。12年级不能说没用，就是真正起到效果的。那真正的规划的起点呢，是7年级结束的7下，啊，7下，为什么是这样？两个知识，两个证据哈。第一个呢，7下和8年级是能够完全弥补孩子在英文和数学上的一个能力的一个过渡的过程，能够更好的导向他8年级的这个 assessment 啊、评估啊、各项指标，能够去拿9年级。拿9年级的 Algebra 2，或者是英语的 Honor 啊，这一点家长懂的应该都明白了。另外一个就是说，知识点就是你给孩子在7年级下之后，他进入了青春期之后，他有一定的性格方向和活动的赛道。我经常给家长讲，我愿意用这样的词，就是说一定要选赛道，因为往往很多9年级的家长还在多赛道中去穿梭啊，去这样摇摆。其实这个已经是不清晰的一种规划起点，这个是不对的。那70%的学生呢，是定性在了这个10年级的 summer 啊，也就是说，这个孩子以后大概的一个 range，我们作为专业顾问来讲，就能够通过10年级的夏天的所有数值去能够判断这个孩子基本上在什么一个段落。那当然，今年呢也是刷新了这样的一个评估值，可能这样的一个依据可能会更加的往下滑一点啊，比如说我可能往年评估这样的孩子是一个30到40的孩子，可能今年我可能会保守一点，会评估到40到45了啊，是因为不可控的这种趋势化的这个录取率低嘛，所以说整个的规划会涉及到的活动有很多啊，其实家长只要能抓住啊整个的活动中的竞赛活动中的社区服务。啊，活动中的下校啊，这三个核心啊，用这三个核心再去结合个人孩子的兴趣，再去选择一个啊进行，我觉得就已经很不错了啊，千万不要贪多啊。那第二个呢，就是整个美国大学的录取公式，家长一定要知道，学术加上品质啊，这一点来讲，品质这个东西是整个过去
十几年我从业的这个过程中对于美国大学的解读，因为只有本科的环节他才会看你的 personality， 而在研究生的这个过程中他更看到的是你的 research 的能力以及你的 intern 的这个能力。所以我们简单一点讲，美国大学真的是除了学术以外，他是看你是一个什么人，对这个社会真正有用的人。往往很多孩子和家长会说，我是一个有用的，我是一个什么善良的，其实自己来说不如别人说，不如这个社会说，不如这个推荐人说，对吧？所以这一点来讲，家长一定要知道啊，一定是学术加品质。那这个就大了啊，我就不多讲了。品质又来源于家庭，对吧？家庭又由于父母来决定，由于成长环境来决定，所以我们的规划中往往会有学生采访、家长采访，很多轮儿，我们也要对这个家庭去进行一个全方位的扫描。那第二个呢，就是家长要知道的，就是我们把这个学术拆解哈，学术一般反映在三个方面，要不就是你一定是文理，我说的是基于前三十啊，前三十的大学一定看的是你文理学科均衡。第二个是你的学，你的专业，就是你专业相关的学科要超前。然后第三个就是你在你专业的这个学科中，你要有竞赛的一个提前筛选。品质，品质反映于个体的自我认知，个体与社会的经历，个体与他人之间的影响力，就这三个方向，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包括我们现在成年人，作为家长的你们，也可以想一想自己是否具备这三个方面的故事。啊，所以我们在讲接下来呢，在家庭和独立顾问的之间的一个雇佣关系，就是往往要知道，中国的家长很容易，尤其新移民，他会把一些机构或者是一些顾问理解为中介，理解为 agent， 对吧？那其实这个是一个美国概念的一个错误，因为在美国它是我们叫 IEC 啊，就是 Independent Education Consultant IEC， 它是一个独立存在的行业，它是一个职业。所以说这个之间呢，在美国的这个圈子中呢，包括五月份要开的这个会我们都要参加，但是家长要知道，就是在我们华裔圈是这样，在白人圈他们也是这种 hiring 的这样的一个雇佣关系啊，千万不要以为是啊，我要委托花钱办这件事情，完全委托给你，就是一定要知道这种角色啊，是一个孩子申请道路上的一个外援而已啊。所以呢，这样的一个过程其实是非常有经验，每年重复一件事情的一个行业或者是顾问，然后呢，带你的孩子走所有关键的时间点，关键的一个选择。所以说，在不同的路口呢，去做一个非常专业的一个引导。那首先再往下讲呢，就是要知道，就是整个的 timeline 呢，我们是看不见的。很多家长真的是糊里糊涂的，就到了11月份啊，11年级才知道，啊，这不要大学申请了吗？啊，真的是这样。很多家长真的是疏于管理。另外一个呢，就是要有一个思考，就是说一定是要，我们经常也用到这个单词，就是一定要用这种 work by word 这样的一个倒推啊，倒逼的这么一个思考去对自己的孩子去进行这个规划哈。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才能够让我们能用时间换空间啊，否则的话，这个规划的有效期有限，同时你还要防止孩子有这种弯路啊，有这种错误性。所以说 IEC 来讲，简单一点讲，在美国它是一个行业，很多学校呢都是名字叫 school counselor， 但是在社会上它是一个私人付费的一个 counselor， 所以对于孩子来讲，它的比率是1:1啊。我们目前是 counselor mentor 还有 assistant， 我们是三个服务一个啊，三个服务一个。那快一点讲啊，这刚才我已经发布过了哈，这个私立和公立之间的平均值。怎么工作的这个我就略过了啊，因为我要抢一些时间。然后呢，纵观这个是我总结的啊，这个是蛮有意思的，就是说我们先看四流啊，四流的这个顾问呢，就是找一些 big name 的活动进行简单包装，在这个过程中让家长不断的花钱，一会儿3-4千了，一会儿7-8千刀了。这样的就是不断的用一些大的名头去往里填孩子的这些过程，那其实说难听点谁都会，对吧？谁都会花钱嘛，谁都会。
那第二流，三流的这个顾问呢，是真正的还是有点思考和道德准则的，就是他会看孩子的专业，以及他相对看目前大学的一些冷门专业去选择一些匹配的啊，去进行一些策略性的一些申请啊。那二流的呢，也是往往比较常见的呢，啊，是在。在整个过程中给予严格的指标管理啊，推进这个就是一个很标准的一个服务，在时间管理上更加严格一些。那一流的服务呢，就是能够把这个孩子点燃了啊，完全点燃，能够让孩子自己去奔跑。然后呢，那顾问就相当于是 coach 这种陪跑者啊，陪跑者。那我们再讲一下第四个部分。第四个部分的话呢，其实就是选材的一个标准，一会儿可能 Ivan 也会讲。但是我想给家长传递的概念是什么呢？就是招生呢，真的不是一个能够研究透的、能够研究的一个学科，不是你看了几本书啊，和几个家长聊天啊，群里头叽叽喳喳的分享一个孩子的经验啊，其他人就照着抄啊，这个我们都一样啊，我们每年都在不断的创造，不断的思考，不断的尝试，因为它是很有艺术性的一个工作。因为艺术这个东西，它是有很多可创造性空间的，所以真的是没有标准。啊，刚才我说的标准，大学的那是公式，那尤其是品质这个过程，是完全要艺术化的，要讨巧的，甚至是要有一些逆向思维去进行规划的。啊，所以这一点来讲，家长千万不要拿别人、拿你认识的朋友、同学、家长的这些过来人去啊照着走，就这样的一个趋势，就这样的一个白热化，你照着走，只能是往下走，一定是啊，我想强调的是做自己啊，做自己。那活动的话，我的理念和给家长的建议呢，一定是要持久的做一件事啊。啊，一会儿我会分享一个通知书了，这个我不能多讲，因为家长没有允许让我们讲他的孩子的情况，因为今天又是录播。但是我要强调的是，这一件事情就一定记住了，是由小见大啊，这一点我相信家长要有思考的都应该能有想法啊，而不是说被一些很多机构就是啊五件事八件事做的焦头烂额，各种忙，其实这一点来讲突不出来你的点。那接下来呢，就是要让这个孩子在品质中能够发现、能够创造出来的这些能力。首先就一定是要，我经常讲到，就是像这种孩子，就是我经常讲的这种小大人儿啊，就是那种创，就是超越这种同龄人的这种自我的控制力，他根本就不像是一个孩子了，他非常有自律性，内驱力又非常坚定，他有一个非常清晰的目标。同时他在逆境中，在困难中又非常非常的有带动性，又非常的这种乐观。对，对于这种困难完全是毫不在意的啊，这样的孩子真正的是适合去那个前十的学校啊，这个是我这么多年总结的啊。那我们再看一个案子，一个申请，往往除了刚才说的品质啊、学术啊，还要有一个 hook， 我们叫 hook 啊，这个我们叫这个钩子啊。那这个钩子有很多表现。那你可以说是你爸妈是南加大的，你也可以说我们愿意捐款，或者是已经在没录之前我就开始捐了。有这样的家长啊，一年五万已经捐了两年了，也可以说我是一个中。比如说搞笑一点啊，我是中非混血，对吧？然后有啊，有这样的案子呀，对吧？我是这个巴西，我们也有一个家长，在两年前，2020年的时候，就是中国和巴西的混血，对吧？然后从巴西又移民到加州的，我们也见过呀。爸爸本身就是西班牙语嘛，对啊。那我体育特长特别强，我是 NCAA 的注册球员，然后我的教练又是一个 big name， 对吧？或者是我拿了一些什么国会山的讲座的那个比赛的一些作品，就是这些都叫 hook。 但是这个用怎么用，家长一定要知道啊，这个通常人不会用啊，而且有些用不好还会起反作用，所以一定要知道，就是你要给这个审核官是一个整个审阅你接下去读下去的一种兴趣啊，所以说文
书来讲，往往对于华人孩子来讲，本身英语写作对于华人孩子来讲就是非常大的挑战，再加上文书这样的一个又用第三方视角来去讲的时候会更加的困难。所以说这一点来讲我就不多讲了，家长可以看一下。所以说整个来讲，尤其是第六点，就是整个一个很完美的案子啊，一定要知道这个孩子是要有社交能力，要有个人的这种影响力的。刚才我讲过了，小大人的这种 networking 啊。所以呢就很像刚我图示的类比，就是整个的申请就正如这个所谓的拼图。这个是我们今年的一个 Stanford 啊，这个是值得说，但是我不想再多讲，因为录播啊，妈妈也不太觉得愿意分享，所以我想讲的两个点，第一个点就是说，家庭和顾问一定是非常精诚的合作，非常无障碍的合作。这个家庭是不惜一切代价的家庭，但是我们并没有让他们花太多钱。第二个点就是这个家庭和我们合作了五年。这也是我的心得啊，所以我为什么强调就整个的一个规划周期一定是从八年级开始，最晚九年级都晚了啊，前提看你们家庭的定位。那这个也是采自于 Princeton 的一个沟通那个学校的一句话，所以说家长可以看一下，就是他们的强调就是真的 Ivy League 的孩子Ivy League 的学校没有完美，他不找完美的孩子啊，他是要拼合的，他是要多样性的，不同的学生拼在一起啊，是他们想要的一个社会提供的一个孩子。所以接下来我们有请这个我们的呈现 Stanford 的这个校友面试官 Evan 啊，讲一下他在过去四五年作为面试官见到的 OC 的一些学生，以及给家长一些建议啊。Evan， 哎，好的 ，Hello， 大家好，我叫 Evan 王，我是呈现的 Stanford 大学。都是本科生的这个面试官，我在这个 PPT 我 control 啊，对，好，没问题。OK， 我是2007年毕业的，从2017年在尔湾就参加了这个 Stanford 的校友会，然后这个校友会在呈现也有很多的活动，包括招生 ，OK， 是 volunteer 的帮助这个母校面试本科生。那今天很开心可以跟各位家长分享一些面试应该要注意的一些地方。那 GPA 呢，在 Stanford 是这是2025年，就是 Class of 2025的这个最低标准是 3.96。当然，如果学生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条件，这个 GPA 是可以再低一点的，比如说他是篮球队的队长啊，或者 football captain， 这些比较特殊的案例。OK， 然后这些是可以低一点的 GPA 是可以接受的。但是过去以往五年呢，我是没有看过，就算他是体育健将，他也没有也是没有一个是低于 3.5 的。那 Stanford 呢，在这个 Class of 2025有55,471个人学生申请，然后只录取了1600个啊，这个是差不多是 3% 的录取率，是有史以来最低的一次。那除了 GPA、SAT 啊，我们考虑的也是学生拿哪一些课，比如说这些 AP 的课程，对不对？啊，一些推荐信，老师的推荐信 ，Camp Counselor 的推荐信也很重要。那课外活动更不用说了，也是非常重要的。那得到了这个面试的机会了之后呢，以往的经验，当然这个是也没有官方的数据，但是以往的经验就是五个学生里面呢，差不多有一个，可以录取 Stanford。这个面试的机会呢是 optional， 是学生可以选择的，你不愿意去面试的话，不代表说 Stanford 是直接拒掉，但是还是非常强烈，也建议学生如果有了这一次机会，一定要好好的争取。Stanford 申请日期呢 ，Early Decision 是11月1日截止，那 Interview 这个面试的这个期间是11月3号到18号。那我们面试官呢是有到12月15号可以整理一份详细的报告，然后报告给这个学校的 Admissions Committee。那 Regular Decision 呢是1月5号截止，那面试的这个期
间是1月10号2号到2月23号，那我们最后一天报告给学校是2月23号。OK， 从你下一页。那是这边再呈现多一点数据啊，Stanford 有17000个学生，那其中这7600是本科生。那 Stanford 也大家都知道是一个私立学校，所以师生比例是5:1 ，OK， 五个学生然后一个老师，那不像这个公立学校会这个师生比例稍微多一点，那有20个诺贝尔奖的老师。那这个研究经费也非常的庞大，我们有17亿的这个研究经费，然后也有这个 endowment 就是校友所捐赠的这个基金，可以也算是一个衡量这个学校有多成功的其中一个 KPI 指数。OK， 这378亿是非常大的一个基金，而且那个比尔盖茨基金会也捐了，他那个挺捐的很多的，他女儿不在吗？那个 Bill 的那个女儿，对对对，他们 Silicon Valley 的 founder 也是在我们的这个 school board 上。OK，OK， 来我们下一页。那我们接下来就讲讲这个，这个 slide 是后来再加上的，对不对？对，这个是一样的，无非就是有这个。饼图嘛，有饼图，对，OK， 好的，这是第一年 enroll 的学生的一些背景啊，然后我们学生来自77个国家，有中间呢有12%，有时候到13%是国际学生啊，私立学校27%，然后来自公立学校的60% ，OK， 男女比例也差不多就是50:50。这个是平均 SAT 的成绩，也是非常相当的高的，就是一个 range， right， 750到800是数学成绩，然后reading and writing 720到770。OK， 那接下来就我们就讲讲这个面试的时候要做些哪些准备 ，OK。最重要是小孩的这个心态，学生的这个心态，你要让他觉得这个面试呢其实是双向的 ，OK， 你要让他觉得这个不是单向的选择，在去面试的时候要展现比较自信的这种心理，然后除了就是面试官在问，然后你就答之外，你也要问面试官一些问题的。那在做面试的准备呢，希望说学生来也比较看重这一次面试的一个机会，所以希望说，当然过去的两年我们都是以网络在面试，就算网络面试的话也千万不要穿个小背心啊什么的，对不对，也是浓重一点，当然不用穿西装打领带，但是至少穿个 polo 衬衫， right， polo shirt， jeans 是 OK 的，那或者说有些学生就是穿一个 shirt进来，那 T 恤也可以，但是就不要说背心穿个拖鞋，夹脚拖鞋，这样子就显得 不太看重这一次的面试。那要提早到，如果说你准时到的话，这也就是美国人说 If you're on time, you're late, right? 就是他就觉得你看不是很看重了，至少提前10分钟到。OK， 我们通常是约在一些Pete's Coffee 啊、Starbucks 或者是室外的一些餐馆见面，那最好是提前10分钟，至少提前10到15分钟到。见到面试官的时候，你可以自我介绍 ，OK， be courteous, be professional， 去握手，然后来简单的介绍自己，因为有时候你到那一边，大家你们也不知道说哪一个是面试官，不要傻傻的就是站在那一边等，就是要有自信，然后去说，哎。Are you Stanford interviewer? Right, I'm here for the interview. 要展现的是自信，因为我过去面试的这些学生里面，最大的差异就是美国当地本土的这些学生呢，就是
这些白人学生，然后比起这些 亚裔的学生，就是亚裔 学生就缺少了那一点点的自信。 OK， 带上笔记本，因为面试官会给你很多相关的一些信息。 OK， 带上笔记本写一写 这些笔记，然后有问题的时候你不用马上急着去回答，你可以有差不多3到5秒的时间去思考的。OK， and provide a thoughtful response. 那最常问的几个问题，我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通常这个 interview 就是说 tell me about yourself, right? 那这个时候呢，你千万不要再重复你的 GPA、你的 SAT、你在你的入学的这个文章里面所已经提到的这些事情。这是给你的多一点的机会让你发挥。OK， 就是说你要发挥说你是 hardworking, you're motivated, 你的 leadership skills, 领导能力，你有什么 creativity, right? 然后我们要看的就是说你在前面的经验呢已经铸成你在 Stanford 会成功。你可以成功毕业，因为有很多小朋友到进了 Stanford 呢可能觉得压力太大啊，然后就是要换科系啊，或者不到2年就退学了，那 这种学生我们就是要筛选，就是说不只是努力，然后 motivated, 然后不是说这条路是家长给你铺出来的，是你自己选的。 OK， 有些 guideline, 比如说你要怎么凸显你的 passion。 如果你是一个理工科的，你就说哎，我以前就是很喜欢就是 I love solving problems, I like designing, you know, bringing ideas to life。如果你是学教育的，你就说我从小就喜欢 you know, I have a passion in teaching people。 如果你是学这个 medicine, right? 你要学医的，那你就要说、哦、我从小 就喜欢帮助人， this is really my passion。 那你的经验、right? 你在课外的经验，你有什么领导的 这些 position？你可以说你在社团里面当哪一个社团的会长啊，还是你在 summer camp 的时候被选上当哪一个会长啊，这样子，这些都是凸显你以往的经验。还有 community service, 当过什么义工，你有得过什么奖状，这些有些时候在这个比较规范的这个 Stanford 表格里面很难去凸显出来，然后你只能借由这一次 interview 的机会来更加去凸显这些这个 application 里面没有提到的。然后就是下一个就是 Why do you want to go to Stanford, right? 如果面试官你一问三不知，连 Stanford 的地理位置以为在是旧金山、那这个就是自己没有做好功课了。在去 Stanford 之前呢、或者说可以在去这个 interview 之前、不管是 Stanford, Harvard 也有 interview, right? Cornell, Yale, 你至少要对这个学校、哪怕 Google 10分钟Stanford 的简单介绍里面都有很多的这个内容了。 OK, Stanford 比如说你文科的话当然耶鲁会比较好，法科的话当然是 Harvard and Yale, right? 那 Stanford 他们本科比较出名的是哪一个科系，他们哪一个 professor, right? 你可以说我喜欢 Stanford 是我梦想的学校，因为 Stanford 由于它的地理位置在 Silicon Valley, 我从小就很喜欢理工，那我想要去 Facebook, 我想要去 Twitter, right? 这是我以后的这个梦想。那就是可以凸显出你对这个学校的了解。那这个也是一个常常见到的一个问题。 OK, What can you bring to Stanford? 你可以带来你的背景，你的经验，你可以带来给 Stanford 带来一些什么不一样的东西。这个时候最重要的是一个 positive attitude, right? 那你要说一个正面积极的一个 character, 然后你可以说 你可以是一个 individual contributor, 或者说你可以一个团队里面、part of team player。 那最重要就是说你一定要很热情，就是说哦，我很多小朋友就说哦，我学医为什么呢？因为爸爸妈妈希望说我当医生。 That's the definite no answer, right? 我们是想要有自我思考能力的一个学生，然后想说你对这个专业
你对这个学校已经认定了，这是你的 path， 你的 career path。OK， 下一个。那这也是一个常见的一个问题 ，What's the biggest challenge, right？ 这些比较难回答。不过在去 interview 之前呢，你可以在 Google, right？ 你 top 20 questions during an interview， 比较难回答的问题就是说你自己的弱点在哪里 ？OK，What's the biggest challenge you have had to overcome？ 你过去成长的经验里面，你最碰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其实不要花太多时间去形容这一次的困难。我们想要看的是你面对困难的时候你的态度是什么 ？OK， 这个 challenge 其实是不重要的。我们想要看的是说你碰到困难的时候你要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It's how you manage the challenge， 你的态度是什么？然后你要这是整体在 interview 的时候要呈现出来的。You have to be specific。你千万不能说哦，我是一个非常刻苦耐劳，然后又很聪明的学生。OK， 你可以讲，但是你后面必须要给一些实例 ，OK， 给一些例子，给一些故事，然后每一段故事不要太长。我会建议说每一个问答的这个时间呢，不要超过3到5句。OK， 有些学生一进来就是从头讲到尾 ，and then I have to jump in and stop him or her，right？因为有时候是太紧张的关系，他们会一直讲、一直讲、一直讲，言多必失。所以你要针对 interviewer 在问的问题来进行回答，然后最好就是说要 back up with specific examples， 过去的一些实例例子，讲一下。You know, it's a storyteller.哦，这个是我们那个长春藤的一个面试培训，对 ，OK， 过。那我在这边做了一个整理哈，我们喜欢怎么样的一个学生？在面试的时候，我们在筛选，要在筛选哪些特质 ？OK， 第一个就是 you have to come in with a positive attitude， 一定要积极向上正面的一个态度，碰到困难的时候要用一个比较正面的一个观念去克服这一次困难。你不要说有些时候一些学生进来就抱怨连连，说你我这个从早上7点起来一直上课上到晚上7点，这是好累，太累了，然后就这个态度就不对了，对不对？一定要一个 positive attitude。And enthusiasm, show your passion. 第二个我之前有提到的，就是对学校，不管是 Stanford 也好，你在耶鲁大学去面试的时候也好，你一定要在对这个学校有一定的了解。最好的回答，也没有说最好的回答，不过我比较喜欢的一个回答就是说，有时候学生说 summer 的时候跟着家长带他去 Stanford 参观了，对他留下印象最深刻的是学校哪一个部分啊，或者说他看到学生在操场门什么 lacrosse 的校队啊，或者说从那边到 San Francisco 也车程不到20分钟，对不对？ Palo Alto 附近有什么东西，然后这样子就凸显出这个学校这个学生对这个学校的热情，已经提前做好了很多功课，这也就是说这是他的梦想学校。千万不能说哦 yeah， 我 Stanford 我是从小到大都是很喜欢的，但是你问他 Stanford 为什么呢，那他也答不出来，对不对？那第三个就是 passion and desire for major， 为什么你要选这个为你的本科 ？OK， it has to be driven by your passion。你不应该是家长帮你定下的。我家里一定要有出一个律师，一个医生。我们想要看到的是小朋友自己已经有这个非常清晰的一个理念，说为什么我要学医？为什么我要学法律？为什么我要学这个 engineer？OK， 然后过去有没有 summer camp？ 你过去的3个 summer， 你有没有针对你想要进，就是发展的这个科系进行更多的了解 ？Communication skills， 这个有时候华人的子女或者学生呢会担心他们的英语部分不够强，但是
其实语言能力呢，就是说，人跟人的交流，80%是 body language，OK，只有20%是 verbal 的，所以请他们不要，千万不要担心，这个会影响到他们的情绪，也影响到他们的自信。其实一个 good communicator, you have to listen, and then 针对面试官在问的问题所回答，then you are defined as a good communicator。OK，然后再下一个就是 work independently or as a team player。有些学生可能是比较孤僻的个性，right？那这样子是不是比较难融入这个校园的这个环境？因为在校园里面很多的这个上课的情况呢，他们都是 group project，不是说一个人完成一个项目，对不对？他们就是分小组讨论，然后讨论了出来，然后一个分一个分很多组。各组进行去演讲去 presentation，所以我们很注重的是 how do you play as a team player？Inquisitive mind, creative researcher，也就是说你碰到一些自己不能解决的问题的时候，你要怎么办？OK，你可以说哦，我自己很容易就是找方案了，因为现在你看 Google、YouTube 都可以。很多 class 都不用去上课了，你去 YouTube 去搜一搜，那个答案就在上面。Good time management skills 这很重要，因为到了学校这个大学环境呢，跟高中的环境是完全不一样的。大学的环境呢，没有一个老师或者家长会在旁边督促你，哎，你今天功课还没有写完，对不对？没有人会这样子去督促，而是你自己要怎么去时间管理。OK，你今天如果拿了5堂课或者3堂课，你要怎么去自己安排时间，而不是说因为 Stanford 很多学生都是 work hard play hard，right？他们上课的时间非常努力，但是下了课的时候也是跟朋友出去嬉闹，然后出去参加很多的社团，等等，这个其实就是时间管理的一个经验。这个最后也就是刚才有稍微提到的，right？如果你碰到困难的时候，你要怎么可以自己去解决，而不是依靠父母，不是依靠老师，你要怎么自己去找解决方案？这一些是 Stanford 的一些官方网站所说的这个。The selection process，OK，没有一个单独的一个条件可以决定一个学生进不进得了 Stanford。We're taking a holistic admissions approach。Holistic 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要看这个学生整体发展，不能像我刚刚谈到的说，有些学生他 GPA 比较低，哎，但是他在其他方面特别强，对不对？他可能是体育特别强，他可能是比较喜欢理科的，但是他文科方面不怎么强，这是非常 OK 的。然后刚刚也有提到的这个 intellectual vitality，extracurricular activity 就是校外以，就是学教室以外的这个经验。哎，Tony，你这边有什么要补充的吗？要不然我们这边跳过 OK，去。对，其实这个也是我想跟家长分享的。对，一会儿我再讲吧。可以的话，有时间，因为已经2个小时了，呵呵，快2个小时了。对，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advice 啊。哎，OK，哎，对，这 tips，是我做的一个总结。你要怎么培训出一个可以比较优秀进得了常春藤学院的孩子呢？就是说，你可以给他们多一点时间去学习不同领域的这个，不管是课程也好，summer camp 也好，就是培养小孩的兴趣。OK，the greatest gift to your child is to give them the freedom to explore and cultivate 他们自己的这个 passion。OK，也就是说，小朋友有时候跟你讲说，我非常喜欢打电动。那华人家长一般都是说，哦，打电动是不好，是浪费时间。其实，如果他有自己有这个时间管理的这个观念，他功课做好了再去打电动，
Why not, right? 那就是不要去 limit 太多，给他们多一点自由发挥的空间，去参加他们喜欢的一些社团，他们喜欢学音乐，或者画画。华人家长可能很多时候就说啊，画画没有前途，或者说学音乐是没有前途的，赚不了什么钱，这个就限制的太多。我的建议是说，你可以放宽这个 railing， 然后让小朋友去多学习各个领域的这个。这些 activities， 然后第二就是也一样，就不要 focus 太多学术方面的 ，OK， 因为很多时候呢，你学，你看扪心自问，大家如果现在回想多少以前的历史课或者是微积分的课，我们现在还记得，其实记不了太多的，对不对？所以不要放太多的心思在说 academic 方面，你要用这个 positive reinforcement， 不要说用negative reinforcement， 说你不做功课我就会惩罚你，你不做你没有拿 A 我就惩罚你，而是说哎，你今天你画画或者说你参加一些就是打电动的，对不对？我最近 interview 的很多小朋友，他们都是在 Twitter 上面有自己的账号，甚至可以开始自己赚钱了，他们就是打电动打得特别厉害，然后他们自己都有账号，然后不过大部分都还是这些白人学生为主，但是我还没有看到一个说华人小孩电动打得特别好，然后很自以为傲的。那第三个就是家长必须要 involve， right， be supportive。你是他们唯一最大最大，就是上大学之前的一个精神支柱。他们 you have to let them feel that okay， 他们有困难的时候，现在这个时刻是可以依赖家长的。就是说他们有心事会跟你找你，跟他就是吐他们的这个苦衷啊，或者说他们有一些碰到学术上的困难呢，而是找家长，然后当然也老师也是一个资源，但是如果找到你的话，你要怎么去帮他去解决他的这个困难？那小孩这个时候是最需要的是家长 ，OK， 然后到了大学，他们必须要自己比较独立了。OK， 那我们尽快的进入家长问答时间啊。那我们稍后啊 ，Sorry， 我先发布按照以往的我们的讲座的一个规则哈，我们都会有几个福利，就是第一个呢，如果你的孩子在四年高中呢计划考 SAT、ACT 的话呢，可以找我们要真题，添加微信或者是发 email 啊，直接要真题就好了，然后我们会有一套到两套的北美真题和亚太真题，那这个是一个福利。然后另外一个呢是还没有加群的家长，尤其是我们即将要满群的南加州华人家长学院，然后可以加我的微信，左边是我的微信，对，左边是 Tony， 我的微信，偶尔会有助理在用了，那都是在电脑上。那另外一个呢是我们刚才讲到的，就是家长的这个新建的一个本科群，这是一个新群来的啊。还有什么小群啊，这些我们就要根据家长的孩子所就读的学校而去分配。对，所以可以做个截图。那福利三呢，是我们有一个一直以来啊都会有免费的一个首次咨询60分钟啊，这个是一个预约系统，不是一个微信或者是 LINE 的一个 QR 啊，是一个预约的一个平台啊，家长可以存下来，或者是以后有问题的时候可以直接 schedule 我就好了。都是和我直接见面的。对，有些家长会以为会分配给别人或怎样，因为最近每年的上半年我都是在 consulting 的多一点。OK， 然后我们的地理位置呢，在 Irvine 有两个 center 啊，一个呢是在新大华啊老大华的对面的 Jeffrey 和 Warner 的这个之间的这个 Upper Plaza， 另外一个呢是在靠近商务区这边的机场这边一个是 counselor office， 一个是 learning center。对，所以我们尽快的进入问答。对，所以 OK， 家长可以开麦的啊，开麦可能我们即时就能答你，这样的话快一点。Kevin 谷
请问这个两年 college 的 enroll rate 是怎么理解？就是刚才我们说到的这个高中的这个公立和私立的这个走向的话呢，就是这一届学员百分之多少去了四年制，百分之多少去了两年制？对，所以就像你说的，对，意思就是，对啊，意思就是 Woodbridge 有47%的人去了两年制。是的，这个你可以在网络上再看一下。Fluent Rate 大学走向，这个是很具体的。像这种学校，你要知道它是LA 县的第二 Apple 啊。那第一的话呢 ，AW 的话，我们在高中的那个私校讲座中有过一次数据统计，是55%的升学率啊 ，AW。那Fluent Rate 呢？我们没有算，但是呢，你要知道大概率的都是在一半吧，45%左右到50%，我觉得是有的，是有的，因为它是一个7-12的，和它其实和 HW 其实是 compactor 的这种关系，所以我觉得还没有算，但是你可以自己在网上看一下它的 profile 啊，一些数据啊，但是应该都是在45%左右。金章。Stanford GPA 3.96 是，这个像这种藤校，它往往都是讲的是 weightage 的 GPA 了。对，所以刚才在讲的只是一个这个它官网的数据发布只是一个最低的，对，所以是一个 weightage。所以说 ，Evan 刚才讲到的就是，其实学术的要求并不是特别特别高，也就是说你在四以上的话你是可以考虑申请的，但是你一定要知道你有什么样的独特性啊。Not decided 会不会影响啊？今年我相信其他的机构和其他的家长也会有 Stanford 的录取，包括我们，就是他本科呢本身来讲呢就是未定专业，相对来讲概率啊各方面会高一点点，这个是大家都清楚的。对，选择专业申请的话，本身它本科的话前面都是未定专业的，这个一会儿哎 Evan 你可以讲一下本科的专业的这个未定 undecided 还是 major 的好。这个我个人觉得是没有太大的影响，因为我们也不会觉得说这16-17岁的小孩子已经决定了这个这个也就是英国制跟美制的教育最大的不同的地方嘛。因为英制的教育都会想说17岁他们直接可以上医学院了，但是美国各这种常春藤学校呢都会讲说你在大学的时候你就是在摸索方向的一个时间，对不对？你在这大学四年你可以，你这大学四年就是给你去学理科啊文科，然后你最晚就是大二的时候必须要决定你的本科是什么，但是在入学的时候呢不会有太大的影响的。所以这也就是整个的我一直在讲头部的私校呢都是人文的这种通识教育为主的，上次我讲过应该也很精彩那一次。对，所以CZ 什么是排他性的课外活动，为何和如此说这种理解就是一定不要同质化，不要和太多的人做相同的活动，就像我们讲到的韩国的族群，他们之间在本科申请中家庭与家庭的交流不多，他们都在独立的去做自己的东西，而华裔的话他可能一个妈妈带的很多人就又做了一件什么事情，其实这种活动只是增加了你的活动列表的数量的量化啊，真正的能够让孩子吸收能够让大学看到这种特别特别出彩的概率是很低很低很低的啊，除非是一个新创建的东西，对吧？你可以有一些人数上的增加或者是群体性的参与。所以说这种排他性的活动呢一定是看孩子要破圈，这一点来讲我之前就总在强调这一点，就是活动要破圈，当然不能说所有孩子要破圈，一定要在自己的这种专业方向和自己的品质的这种建设的过程中选择一些更加破圈的活动啊，比如说像我们华人的这种孩子就很少会见到白人孩子会做的，就比如说像
经常会遇到的一些比较，我简单讲个例子了，但是不想讲太多啊，就一句话就好了，大家就懂了。就是你们想一想，你们的孩子会打工吗？你们想一想，你们的孩子会连续四年打工，在一个修车厂，在一个快餐店，在一个甚至是奶茶店，对吧？会吗？同时，你们的孩子会不会在连续性的打工的经历中收获到的钱，去在家庭的应用上、经济上产生作用？听得懂我意思了吗？所以很多点子不是从家长的本身，因为你们看待的是孩子，我们看到的是他是一个未成年人，怎么样让他变得更加的成年化，更加的独特的一些，更加让学校看到 amazing 的，我一直总愿意用这种词儿。对 ，some 申请 Ivy League 的学校 ，declare 还有 undeclared 的学校容易。对，刚才已经回答了。的确，我承认啊、像我们今天比如说主旋律是 Stanford 啊，或者是一些Yale 啊，这些都有这样的概念，就是说很多机构也有很多顾问会说啊，不要选专业，选一个什么。学一个什么 classical 啊，什么 humanity 啊，这样的什么什么社会学、古典什么古典人类什么这样的学科啊，那以后再对，就像你现在问的是一个道理，对，所以会有一，我觉得会有一定的录取概率，因为这些人的竞争相对不是那么白热化，那你可能进到了这个学校，但是就看家长的理念了，对，我们不太去推崇，也不太去阻止。因为就像刚才 Evan 讲的，就是你进入到这个美国的这种顶级大学之后，你进行的是一种人文学科的学习，然后在后面的几年再去接着修一些专业啊、manner 啊这些课的话，我觉得看每个家长对于实用性的理解，有些家长可能就想要一个专业比较安全，有些家长就觉得哦那些东西没有办法就业，对。但是从录取率上来讲，我觉得是有差异的，对。可以看到我们华裔的孩子很多也都是录了什么古典学啊，什么人类学啊，这个尤其是 Stanford 啊，我多说一句，这两个专业亚裔的多一点，对，真的是愿意牺牲的啊。但是换的话，这个范围也都是有限的，也不会说换到 STEM 方向。 Vanessa 学术 Standard without consent 啊，普通的学生呢，我觉得做还是那句话，做一件事情他喜欢的，就像刚刚 Evan 讲的，他喜欢什么，比如说他喜欢打电动，那他就让在这个方面去延续他的一些 research 或者是一些 activity， 然后呢可以创造性一些东西，像比如说我们的打电动的一些孩子，他可能会修一些学分课是 game design 的，然后会创造一些 app， 然后会给游戏公司写一些 bug 的 advice，这些都是对，都是所谓的你的经历，你的 activity 啊。我觉得包括这个竞赛啊，这些 contest， 我觉得中等生的话，其实我建议啊，社区服务吧，社区服务可能会更稳健一些，对，就没有必要付费或者是投入太多在其他方面。Linda， 如果还没有确定 major 是不是影响不去？没有，不会啊。不会啊，这个刚才已经讲过了。Undecided 的话 ，OK 的，不太会影响录取。只是说，其实有的时候也有一些弊端了，比如说文书，你没有一个 major 的方向的时候，你很难去突出你的文书和专业，就是你在专业上面的这些思考以及你的这个特点，对吧？所以有利有弊啊。什么样的课外活动帮助大？一次要拿名次，对，刚才我已经讲了，就是课外活动其中有一个就是在整个的这个 competition 的这个环节中要有的就是竞赛。其实往往竞赛呢是已经被藤校认可的一种社会化筛选过的一个竞赛，比如说四大的这个理化的竞赛啊，数理的竞赛，数学、物理、化学、生物啊，美国的这样的四大主流的这种学科竞赛，所以说这样的话就已经通过这种竞赛化去让藤校就已经要求就满足了他的要求。九年级换体育活动来得及吗？来不及，实话实说，九年级来不及，
因为一项体育活动基本上要经过四五年以上的一个长期训练，它是要有小时要求的，对，来不及，而且你的课业难度你很难去平衡你的时间，选多少门 AP 好？藤校的话一般都是12、14门以上，至少啊，一般都是在15门左右，我们都是这么建议的。不光是藤校哈，前20、30的也都是15个 AP。OK，我们看看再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我们可以结束了，因为今天我们又是两个讲座嘉宾呢，可能有点时间有点拖拉。我们再等个10秒钟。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可以结束了。然后 James，你可以做一个结束的。哦，非常感谢这是大我们家，的心情，对，Yeah。感谢大家哈，然后今天踊跃参加我们的讲座，然后也非常感谢 Tony 哦，他们这2个月做了非常多长的一个精辟的讲座，我也听到很多的家长一直跟我反馈了说太感谢了，太棒了，这些讲座真的是帮助到他们了他们很多人都两眼一抹黑，我不晓得。小孩子啦，那个升学啦，还有什么年纪啦，应该要开始啦，准备啦，或是怎么样啦，去帮助小孩子啦，所以啦，我也跟着听啦，我也是得到很多的帮助啦，我们非常感谢 Tony 谢谢好，谢谢，谢谢大家的参与，谢谢支持我们，谢谢，好，谢谢谢大谢，家谢哈。谢，谢谢大家。哦，玛格瑞问，哦，我刚看到啊，关注那个我们的频道是养娃不迷路，养娃不迷路，好吧，谢谢，拜拜，拜拜。拜拜。